虫在提前了。不行，我得把那个职业救世主地遮天找来。可他在哪儿呢？对了，我记得他说过，这是我们地家世代相传的秘法。秘法？那是什么？有用吗？若是铭刻秘法的人遭受到了生命危险，与他血脉相连的人便会感知到。所以黑皇死的时候你是知道的？知道，但我当时离王者大陆太远，无法及时赶到。如果能再给我点时间的话。有了。小兄弟，你退后，我的防护盾太强，会伤到你的。你是不是想来我麾下？只要能守卫疆土，不管你做错了什么，我都不会计较。让一下。地心小姐，你哥呢？地遮天人呢？是吗？我不知道。事关重大，要么说出你哥的下落，要么让我和皇帝谈谈，不然我只能选择掐你个半死，触发你身上的秘法了。好球少侠，你别冲动，放开地心小姐，我这就联络圣上。不要。原来他长这样，上一世直到他死，我都没见过他面具底下的脸，还怪好看的。肃静，圣旨到。圣旨？参见皇上。众卿家，平是的，弟媳。我的乖女儿，你怎么哭了？跟爹爹说，是谁敢欺负我黑皇的女儿？糟了，是他。误会啊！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欺负我的女儿！我非把你塞回娘胎不可！哎，这暴脾气谁受得了？小顺子，维修费从黑皇的俸禄里扣。是。孟将军，你找我何事？禀皇上，各大公会愿意与我军合作，共同剿灭红公会。还有这位小哥，他是不可多得的人才，我愿意举荐他进入我军的作战部队。啊？哦，你叫什么名字？皇上，我。你小子弄哭了我女儿。黑皇别冲动，那是人才，人才呀、啊、小心。好死。坦克。你还好吗？坦克。不准伤害我朋友。不自量力的小丫头。你说什么？别冲动，你的火烧不死他的。黑皇，你儿子还欠我钱呢，有话好好说。那正好，我烧给你。如来神拳，你怎么会昏花的独门神功？关你屁事！那我就让你知道知道，死字怎么写。我可不想再死一次。残魂，我都要死了，你人呢？救一下呀！年轻人还是太年轻啊。不知道所有命运的馈赠都在暗中标好了价码。怎么回事？时间手镯在消耗生命。他的元气在快速提升，这不可能。什么？爹。父亲人呢？小黑，这么多年没见，
你实力变弱了呢。这种熟悉的感觉难道是你是谁呀、啊、嗨，好久不见呢，我是小白呀、啊。小白，这些年都经历了什么，怎么变成这副模样？小黑，你不是也秃了一块？传闻陈大师是内劲巅峰的高手，是当时最年轻的化境高手，少年宗师啊！阴煞古变，什么东西？邪招！嗯，抱歉，对不住了。那家伙好像只有元婴修哎，半个月连破三阶，开挂了吧？开挂？我才不干那种丢人的事儿，我靠的是抱大腿。嘿嘿嘿，小子，你要是不给钱，老子就把你扔回海里喂鲨鱼。哼，陈医生，你快想想办法。会治病？开什么玩笑！我去，福哥，你这是一路开挂到现在啊，双双变这么牛的。看我仗剑都市，成就最强神王。你们竟敢加害无期，罪不容诛。就连洞穴宫的古武巅峰高手也做不到这种程度。若是他们无法给出一个令我满意的解释，那就只能灭族了。大祭司，他真的是预言之子吗？是说这个东西吗？跟本王手上的是一模一样的。为什么本王召唤出来的是一个废材人族啊？我老婆是魔王大人，每周五日上午10点更新，不要错过哟。仙门弟子来到都市，竟成豪门气少。我本低调，逼我嚣张。既然如此，我便猖狂。最强气少，火热开播。一样的热血，不一样的崛起之路。邪鬼，正面刚。解锁末世的99个女主。世人都说玄家玄红武功盖世，你是说玄机和那个叫阴机的女子勾结了？爹，何时才能为您告状啊？流浪孤儿竟能手到病除，要想当神医，可不能只懂医术。妙手神医。